欢迎您收看大学简报。德里市放置长尾猴剪影，以减轻 G20 期间的麻烦。加拿大环球邮报。为了在即将到来的 G20 峰会期间防止小型恒河猴造成问题，新德里的官员在城市各处放置了真人大小的长尾猴剪影。恒河猴以突然穿越繁忙的道路并袭击毫无防备的行人或居民而闻名。长尾猴被当局用来吓走猴群，已经被证明对防止恒河猴造成威胁很有效。新德里市政委员会还派遣人员模仿长尾猴的声音，制造出它们活着并在移动的假象。这种方法再加上在森林地区为猴子提供食物，已经阻止了猴子进入剪影所在的区域。这不是新德里第一次在重大国际活动期间利用长尾猴解决猴子问题。在2010年英联邦运动会期间，他们曾租用活体长尾猴并派其执勤。打鼾治疗可以减少胃灼热和咳嗽。英国独立报。根据 Euro Open Research 杂志上发表的一项研究，使用持续正压通气 CPAP 机治疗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 OSA 可以缓解夜间胃灼热、咳嗽和喘息症状。研究人员分析了822名在开始 CPAP 治疗前和2年后回答睡眠问卷的患者的数据。研究发现，定期使用这些机器的参与者夜间胃灼热的风险降低了 42%。使用 CPAP 机还降低了咳嗽、支气管炎和喘息的风险。14岁的海莉·金正在加拿大女子轮椅冰球队中引人注目。加拿大 CBC。14岁的海莉·金是加拿大女子轮椅冰球队中最年轻的球员，她在威斯康星州格林贝的女子世界挑战赛上首次代表国际比赛。金患有一种叫做关节弯曲症的神经系统疾病，限制了她的脚踝活动。4年前，他才开始尝试轮椅冰球，但很快就爱上了这项运动，并在第一次练习赛中打进了7个进球。金是完全的双手灵巧，能够用2只手进行操控，并以他的技术水平和学习能力给教练们留下了深刻印象。金的终极目标是参加残奥会比赛，但目前他希望能在女子世界挑战赛上赢得金牌。加拿大女子轮椅冰球队吸引了加拿大轮胎和BAR等主要赞助商的支持，为运动员们提供了财务支持，使他们能够专注于训练而不是筹款。金对那些在他之前为这项运动做出贡献的人表示感激，并希望能够帮助将其推向新的高度。在决定日2周后，超过18000名英国18岁的学生仍在清理阶段。英国独立报。根据 OCUS 发布的数据，英国有18330名18岁的学生在获悉申请结果2周后仍在进行清理过程，寻找高等教育课程。这个数字比去年增长了 12%， 比2019年疫情前增长了 42%。228740名申请者已经获得了大学或学院的录取通知，略高于去年的数字。总体而言，近50万人已经被录取到英国的高等教育课程中，略低于去年此时的人数。大多数申请者来自英国，其中 12% 是国际学生。中国、印度和香港是排名前3的非英国国家。前保守党议员被列入奴隶制研究名单后威胁采取法律行动。英国独立报。前保守党议员安托瓦内特·桑德巴赫威胁要对剑桥大学采取法律行动，因为他被称为奴隶贩子的后裔。诗人和作家马利克·阿尔纳希尔也是圣凯瑟琳学院的历史博士生，在一段 TEDx 演讲视频中提出了这一说法。桑德巴赫认为提及他的名字侵犯了他的隐私权，并且他被单独挑选出来作为一名政治家。圣凯瑟琳学院表示，他们致力于维护言论自由并支持学生的学术兴趣。剑桥大学拒绝置评。在音乐节上失踪的诗人的搜寻中发现了尸体。英国独立报。警方在北安普敦郡的香巴拉音乐节上寻找一名失踪的诗人时，发现了一具尸体。27岁的 Boyega Ajabanjo 最后一次在8月26日出现在音乐节上，发现是在8月31日进行的。尽管正式身份确认尚未进行，但 Odobanjo 的家人已经被通知。目前没有发现可疑情况与死亡有关，将为验尸官准备一份文件。Odobanjo 在赫特福德郡大学攻读创意写作博士学位，他曾受邀在音乐节上朗读他的诗歌。
在寻找失踪诗人 Goega Archibald 的搜寻中发现了尸体。英国独立报在寻找失踪诗人 Goega Archibald 的过程中，他的尸体已经被找到。这位27岁的诗人于8月27日被曝失踪，因未能出席在北安普敦郡举行的 Shambhala 音乐节上的朗诵会。尽管正式身份确认尚未进行，但警方表示他的死亡没有可疑情况。Audubon 是英国诗歌界的知名人物，曾多次获得奖项，包括诗歌商业新诗人奖。在寻找失踪诗人的搜寻中发现了尸体。BBC 在对 Goega Archibald 进行搜寻时，发现了一具尸体。Goega Archibald 是一位屡获殊荣的诗人，在 Comarsh 的 Shambhala 音乐节上失踪。这位27岁的诗人原本计划在周日的音乐节上表演，但没有出现在他的演出中。虽然正式身份确认仍在等待中，但警方已经通知了 Audubon 先生的家人。当局表示，他的死亡没有可疑的情况。Audubon 先生是一位非常有才华的人，他在2020年赢得了 Poetry Business New Poets 奖，并且正在赫特福德郡大学攻读创意写作的博士学位。萨斯喀彻温省和新布伦瑞克省的命名变更对跨性别学生来说意味着生死攸关，部长表示。加拿大环球邮报加拿大妇女、性别平等和青年事务部长马尔西·伊恩表示，萨斯喀彻温省和新布伦瑞克省的政策要求16岁以下的学生在学校使用他们偏好的代词和姓名之前必须得到父母的同意，这将使跨性别和非二元性别的孩子陷入生死存亡的境地。由于家长的担忧和希望在所有学校部门实施统一政策，萨斯喀彻温省成为第二个改变其关于代词使用和姓名更改的政策的管辖区。新布伦瑞克省省长布莱恩·希格斯此前要求16岁以下的学生使用他们偏好的代词和姓名时必须得到父母的同意。此前该省的政策是教师必须这样做。加拿大公民自由协会的平等项目主任哈里尼·希瓦林甘表示，这些政策对跨性别和性别多元化的学生产生了歧视性影响。2018年，青少年健康杂志发表的一项研究发现，能够使用自己偏好的姓名和代词的跨性别青少年报告称，他们的自杀念头减少了 34%， 自杀企图减少了 65%。德国移民当局被指责为反巴勒斯坦压迫。半岛电视台2名居住在德国的巴勒斯坦兄弟因表达亲巴勒斯坦观点并批评哈马斯而被拒绝签证，并面临被驱逐出境的命运。这2名兄弟没有透露姓名，在与移民官员的面试中被问及他们对中东冲突的看法以及对以色列国家的看法。随后，他们被告知他们的观点构成了安全风险。这2名兄弟对这一决定表示批评，并声称他们的观点在半岛电视台看到的文件中被曲解了。代表这对兄弟的律师表示，这些指控在法律上没有说服力。欧洲法律支持中心表示，这一决定反映了欧洲当局限制巴勒斯坦人权利的更广泛问题。这2名兄弟担心他们的驱逐可能即将发生。理查德·林恩进化心理学家宣称相信优生学的好处。讣告。英国每日电讯理查德·林恩 Richard Lin 是一位进化心理学家，以其在智力和种族方面的研究而闻名。他于93岁时去世。由于他对智力和种族的遗传和环境影响持有的有争议观点，林恩被描述为不道歉的优生主义者和科学种族主义者。他相信通过基因选择来提高人类种群的质量是有价值的。林恩的研究被查尔斯·莫里 Charles Murray 和理查德·赫恩斯坦 Richard Herenstein 在他们的书中曲中引用。该书认为种族之间的智商差异在一定程度上是遗传的。批评者指责林恩缺乏科学严谨性并歪曲数据。在他的书《退化：现代人口的遗传恶化》中，他认为医疗保健和福利的改善导致了生活质量的下降，因为低智商的人生育了更多的孩子。林恩还主张优生学，认为生物技术的进步可以用于改善人口的遗传质量。他的研究重点是种族之间所谓的智力固有差异，他认为这些差异是导致各种不平等的原因。林恩的观点因缺乏科学支持以及其种族主义和性别歧视的性质而受到广泛批评。数据显示，英国脱欧是导致人们持有多个护照数量增加的原因之一。
英国独立报。过去10年，英格兰和威尔士拥有多个护照的人数翻了一番，英国脱欧被认为是一个促成因素。2021年人口普查数据显示，持有英国和欧盟护照的英国出生公民数量增加了5倍，这表明更多的人在脱欧后获得了额外的护照。2021年，共有126万居民持有多个护照，而2011年只有61.2万人。双重国籍的增加也表明，在英国脱离欧盟后，更多的人获得了额外的护照。大多数居民只持有一个护照。双重公民之间存在年龄差异，年轻人群推动了英国出生的英国和欧洲双重公民的增长，而英国爱尔兰护照持有者年龄较大。英国出生的双重公民持有的前5个英国欧盟护照主要由儿童或年轻成年人持有。在人口普查时，超过1/3的英国出生的英国和欧盟护照持有者居住在伦敦。在苏格兰发现了新的 COVID 变种。BBC 苏格兰已经确认了首例新冠病毒变异株 BA.2.86， 该变异株目前正在世界卫生组织的监测之下。该变异株具有较多的突变，但目前尚未被视为关注的变异株。它已经在包括加拿大、以色列和美国在内的几个国家发现。苏格兰的新冠病例数量自7月以来一直在增加，全球范围内的检测已经减少，这使得很难确定该变异株的传播速度。对该变异株进行肺水检测的准确性是不确定的，官方敦促符合条件的人前来接种疫苗，以确保在冬季获得保护。专家认为，这种新变异株并不一定是一个值得担忧的原因，也不预计比其他版本的新冠病毒更危险。一些岛民如此绝望，他们在海滩上露营或者住在洞穴里。英国每日电讯。圣托里尼岛由于每年大量游客的到访而面临着诸多问题。大多数游客来自邮轮，不在当地商店消费。混凝土现在覆盖了岛屿表面的 15%， 造成环境破坏。废物管理和水资源也存在问题。旅游业导致通货膨胀，使得当地人无法负担得起商品和服务，房地产价格是欧洲最高的之一。因此，许多人无法承担住房市场的价格。一些当地人不得不住在洞穴或海滩上。马里兰对这个赛季抱有很高的期望，他的资深球员引领着队伍。华盛顿邮报。马里兰大学水龟队教练迈克尔·洛克斯利敦促他的球员在对阵陶森大学的赛季揭幕战之前将自己推向极限。接球手杰肖恩·琼斯是最近表达对缺乏努力的担忧的人，这促使洛克斯利呼吁他的球员推动球队的发展。洛克斯利表示，他期望本赛季马里兰大学水龟队争夺大师联盟冠军，并将资深4分卫陶利亚·塔戈瓦洛亚视为成功的关键，因为他是联盟中经验最丰富的4分卫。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